一艘诡秘的渔船竟然装有巨量毒品。走私毒品，数量是定的是2吨，动还是不动？当时一直在纠结。2016年1月，汕尾警方获取到线索，有犯罪分子想在春节前通过海上贩卖毒品到境外狠狠地赚一票。但线索提供的信息有限，线索是否属实？如果属实，海上缉毒难度大，案件又该怎样侦办？一个接一个的问题摆在了汕尾警方面前。2016年1月19日，汕尾市公安局禁毒支队接到广东省公安厅禁毒局通报的一条涉毒线索。线索显示，一名叫李进鹏的陆丰籍男子想通过海上贩卖冰毒到公海，与国际贩毒团伙进行交易。香港方呢是这样，在年前的时候，我们根据我们掌握，跟这个李某鹏就是已经商量好来走私毒品，数量是定的是2吨。2吨冰毒，如果按照一次吸食0.1到0.2克计算，可以一次性供1到2000万人吸食。如果让这批毒品流入社会，将造成巨大的危害。警方在获取到这条线索之后，立即展开调查。首先，警方对李进鹏展开了侦控。他们在甲子拥有这个住址的同时，在深圳、在佛山，也同时拥有住宅，而且都是咱们说的所谓是豪宅。他们开的车辆都是保时捷，保时捷卡宴，还有一些是限量版的车，那个野地、野马。而这个李进鹏在佛山、深圳开了几家公司，但是这些公司的经营情况都不是很好，存在亏空的现象。他有大量的资金，但是他没有从事任何实体工作。所谓的公司，经过我们排查分析，也是更多的是空壳的。警方在调查中还发现，李进鹏还组织了一批人员，这些人员当中有一些人是警方掌握的有制贩毒嫌疑的人。觉得这个李某他老爸老妈是整个这个贩毒团伙、制贩毒团伙的也是一个头脑人物之一啊。然后呢，再逐步长相出他的下面还有一个李可汉，还是他的马仔啊，还有马仔，还有个郑某创，是他的一个伙伴关系，还有一个郑某也跟他关系非常密切。当时我们已经基本上锁定的指脑人物就是5、6个人。不仅如此，警方还发现，这竟然还是个产销一体化运作的犯罪团伙。所以他这个利润获取的利润更高，而且它的隐蔽性更强，因为它没有外面的圈子，它的毒品来源是自己，销售渠道是自己，货在哪里不知道，哪时候交易不知道，所以藏储点不知道，制毒点不知道，船在哪里不知道，等于这个案子只知道人的架构情况，其他的全部不知道。2吨毒品，李进鹏转手给香港买家，大概可以赚到2、3千万，而最终到达西方发达国家的2吨毒品的价格将是16个亿的人民币。正因为这样高额的利润以及侥幸的心理，才让这些人冒着死罪铤而走险。2016年2月5日，警方获取到可靠线索，2吨毒品已经全部收齐，并已运送到船上了。当夜准备行动又不敢行动，整个过程都是惊心动魄的，因为感觉这个货应该是当天晚上在运作的，但是我们找不到他的货在哪里。既然如此，目前的重点除了要跟控团伙成员之外，还要锁定装有毒品的船只。在陆丰组成了9个观察哨，9个观察哨就是对他所有的人24小时进行光哨。与此同时，为了防止装有毒品的船只突然出海，警方还进行了周密的部署，在甲子港口的外面调配了2条海警船，防止船只突然冲击，以及冲击后能够及时追捕。
同时还安排了无人机进行侦查。对这些人的居住点、对可疑的码头、可疑的船只，包括主要路口这些，都进行了布控。悄无声息之间，警方已经将一张严密的大网构建了起来。而就在此时，负责侦控李进鹏的侦查员发现，这天凌晨5点多，李进鹏开着车到了甲子港西河码头的一个地方停了下来。侦查员将情况通知了指挥部，所有人都非常的紧张，这个团伙是否就会在今晚行动呢？有几次就准备行动了，就大家都同意上车，但是他一那里去灌了大概10几分钟，又没上船。就在所有人准备出发展开抓捕的时候，李进鹏此时又回到了车里，把车往家里开，此后就没有任何动静。他也在猜我们，我们也在猜他，所以我们当时是因为究竟有没有猜对，他究竟货有没有走。李进鹏的这次试探也给警方敲了警钟，如果一不小心暴露了，所有的工作都将前功尽弃。第二天，也就是2月6日，一组侦查员继续在港口附近进行蹲守。到了凌晨，团伙成员李海从家里出发，开着摩托车到了港口。还要干什么？上这艘船。去了之后上了一条船，当时还不知道船号，我们马上派了一个女民警跟上去，之后，派了是28042这条船。据了解，28042这条船正是李海名下的。李进鹏长期使用李海的船从事一些走私活动，引起我们高度怀疑，究竟这些人是在干什么？李某在我们掌握的情况来看，他就是有可能帮李某鹏这一次运送毒品出海的这么一个主要的人员。除了李海之外，其他一些成员也在28042这艘船上。侦查员发现，这些人聚在一起吃饭，看起来是在商量什么事情。而后来到吃完饭之后，他们就拿出了一些我们当地的这些对联一些封建迷信的一些用品，在那里拜祭。在甲子当地，渔民在年后也类似于各家吃团圆饭一样，大家要聚在一起举行一个仪式，在船上做一些拜祭的活动，祈祷今年的一年能顺顺利利。他们的行话叫做拜船公，当地的风俗，这个船公是拜船公是年初一，拜船公是年初一，不应该是这个年30。这样异常的行为让警方觉得很奇怪，为何这些人要在这个时候拜船公呢？因为按照风俗，拜完船公之后就是要准备出海了。因为一出饱饭出海很正常的嘛，所以我们当时对这条船，说实话，这真的是当时高度紧张。而就在这时，吃完饭做完祭祀活动之后，这些人又陆陆续续的离开了，这又是怎么回事呢？如果毒品是藏在这艘船上，他们现在不出海，是在等待什么时机呢？但是又不能说这个船100%没看到他上货，他又没有其他的信息支撑的，这个船一定是有，所以这动还是不动，当时一直在纠结。我们最后还是决定说，事关重大，还是再等一等，看有没有再清晰的线索。因为我们判定的话，通过种种情报分析，他应在年初5之内要把这个货送出去。转眼到了2016年的除夕了，甲子镇的街上响起了鞭炮，这里的居民都沉浸在过年的祥和气氛当中。而所有的参战民警都还坚守在自己的岗位上，紧紧地盯着港口的船只和所有的嫌疑人。32晚上打电话给回去骂他是神经病，
啊，你这30都不过来，那不是神经病，在我们这里风险很大的。30晚上必须团聚的，我也是这么多年工作多年，第一次30没回去团聚。案件的侦破到了最紧要的关头，任何一点松懈都会让警方的努力前功尽弃。大家互相鼓励，大家都是，有人说把这个团伙干掉了才剃胡子的，有人说干掉这个团伙才洗澡的，什么都有，大家都有一种信念，一定把这个团伙绳之以法。除夕夜到来了，轮岗盯梢的民警们还是想尽办法买了一些菜，做了几桌简单的年夜饭。往年话，本来我们是应该回家的一起吃的，但是呢，我们为了我们共同的目标，大家都奉上在第一线。今天这顿饭也非常有意义。也是我们作为人革命警察在一生中不可忘记的日子。我觉得大家都是真的是热泪满眶，这个年过得非常有意义。为了就是说自己小家不能团聚，但是我们是为了更多的大家都能团聚，这个才是最重要的。作为一个警察，我认为这是我们的职责。表面上大家都很开心，但是内心里还是非常有压力。这种压力除了案件本身之外，还有生活中的压力，因为他们每个人基本上都是家里的顶梁柱，很多事情都要等着他们去处理。我们支队有一个民警，侦查员，32，就是去年的过年准备要结婚的，年前都跟我们说，他说年初2到了过年之后反而见不到人了，他女朋友就打了一个问号。年初2不能参加这个提亲，就推到年初4。初4我们又走不开，因为当时的时机是不容的，每个警察现在说要走有事要走是不可以的。不过大家都克服了种种的困难，也取得了家人的理解与支持，全心全意地投入到工作中去。家庭的支持是非常关键的，能够让我们在外面放心、安心的去工作，家庭绝对是一个坚强的后盾。一连5天，李进鹏等人都在家里过年，没有任何动静。大年初5这天，警方获取到了一条重要线索。李进鹏要去深圳和香港方面的买家见面，很明显的感觉他们整个团伙紧急性非常高，而且非常有那种一拍即上的一种感觉，所以我们认为李某鹏去深圳跟香港的林某会面是我们最佳的战机。可是毒品还不知道藏在什么位置，如果人抓到了，而毒品没查到，这也是不圆满的结局。但是如果此时不抓人，下次就可能没有更好的时机了。这2吨的毒品不能白白在我们手中流出去，我们哪怕只有0.1的把握，我们还是要行动，把这些绳之以法，把毒品找到。门是在这里的，这是正门，后门我们是后门。2016年2月12日晚上，随着指挥部统一意识令下，分布在深圳、陆丰、佛山等地的10个抓捕组展开统一行动。等等，等等，站住！站住！让站！由于李进鹏非常警觉，在去深圳的路上察觉到不对，马上就逃脱了。李进鹏的父母察觉后也侥幸逃脱了。其他各点的行动中，主要的犯罪嫌疑人都被抓捕归案。
随后，警方立即发布悬赏缉捕通告，对李进鹏及其父母展开通缉。2月19日当晚，就收到群众举报信息486条。通过研判筛选，警方组织300多名警力对6个可疑地点展开搜捕行动。晚上11点左右，将李进鹏的父母抓捕归案。截至4月13日，该案已先后抓获团伙成员22名。而2月12日的抓捕行动结束后，警方就立即对目标船只28042进行了搜查。民警对这艘船的驾驶舱、甲板下面的冷冻舱都进行了一次大规模的搜查，但是搜查的结果却让大家的心情跌到了谷底。搜查了1个遍没搜查到，没搜得动，怎么办？心里连了一结，货没在目标船上，究竟货在哪里？南粤警示，广告过后更精彩。2吨毒品怎么会凭空消失了呢？为了再次确定毒品没有藏在目标船上，警方将28042这艘船停靠到了一家船舶修理厂，将其拖出水面之后，将整个船体架高进行切割。目标船被切开之后，虽然发现有暗仓，可是并没有发现有毒品的痕迹。那么，毒品到底藏在什么地方呢？在所有人心中都打了一个大大的问号。整个行动中最核心的一个判断就是货在船中，船在港中。由于前期的严密防控，由此警方断定毒品一定是藏在港口中的某艘船上，但是从成百上千艘船之中找到藏有毒品的船是一个庞大的工程。而嫌疑人方面经过审讯也拒不交代，警方一方面继续加强审讯，一方面对停靠在港口的船只进行清查。这个船靠非常安全，他们认为非常安全啊，比较可靠的地方。第二，这条船应该是100吨以上的船，才能出2洋，在公海进行交易。经过几天的清查，警方逐渐把范围缩小到甲子港西河码头的几艘船只上，而西河码头也是李进鹏家船只出入的地方。警方对列入嫌疑的每一艘船只进行了仔细的搜查。船的东西呢，就按我们这么多年的船的经验，他是说跟那个船舶之间的缝隙是多少，一量的话，我们就知道你一量多少。还有那油柜里面它要装油的嘛，你如果油柜太小，那肯定有夹缝在那里面。李永军在从事禁毒工作之前是一名边防战士，由于长期在海面上打击走私犯罪，对船舶的结构非常了解。他认为，2吨毒品要藏在一艘船中比较隐秘的话，肯定要有比较大的暗仓。这边是4.3米，那上面对不上看是6米，它这里绝对有个夹缝在这里。这个夹缝我们上面要是从上面上去以后再拆一下，要把它拆开。经过李永军的测量，最后警方把目标锁定在了一艘编号为28683的船只上。最后，警方决定对这艘船进行切割。来切就安全嘛。对，叫他慢慢回头过来，没事了，可以切了，我看过了。小心点，小心点。
经过专业人员慢慢地在船的甲板上切开一条小口，从小口望进去，民警看到了有一些纸箱塞满了整个岸舱，但是在纸箱还没有取出来之前，大家都不确定里面装的是什么物品。不要到里面来，在那边。打开一看是冰毒，哇！那天大概大家都欢呼。毒品从岸舱中取出来，有一部分是用纸箱装的，有一部分是用袋子装的。毒品被取出来之后，堆满了甲板。经过计算，所有查获的毒品一共刚好2000公斤。非常激动，非常激动！也终于这个案子20多天的坚持，终于有了一个圆满的结果。我们所有的智慧，我们所有的努力，我们所有的辛苦都在其中，大家终于得到回报。真的，那一刻是无法用言语来表达。看着这些查获的毒品，所有在场的民警脸上都露出了笑容。但是他们每个人心里都知道，查到这2吨毒品仅仅是这宗案件的开始，后续还有更多的工作等着他们去做。我们不能说这个东西找到了我们就告一段落，除恶务尽，除恶务尽，我们必须把这些源头的东西给找出来。但是我们要利用这个案子，挖掘出背后他们的经营模式、他们的运作方式、他们这种作案的规律和特点，我们总结出来，然后利用这个案子为抓手，争取把这个海上贩运毒品的通道给它堵死。2吨冰毒，如果流入社会，不知道会造成多少家庭破碎，不知道会毁掉多少人的人生。犯罪嫌疑人在利益的驱使之下，冒着死罪制贩毒品，都没有好的结局。制贩毒品害人害己，毁掉的不仅仅是别人的人生，还有你自己的人生。